10月30日，据香港媒体报道，笔名为金庸的武侠小说泰斗查良镛逝世，享年94岁。金庸曾经创作《射雕英雄传》《神雕侠侣》《倚天屠龙记》《天龙八部》《笑傲江湖》《鹿鼎记》等家传户晓的小说，随后张纪中发文悼念，先生不会走远，武侠永存世间，痛不能当，语言中透露出满满的悲伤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